现在这个4月份，梧桐树花也开了，等到这个梧桐树长起来就很好看。大家看这两只喜鹊啊，那只喜鹊，它们的家在这个地方。它在我犬舍生活了至少有2年啊，就是说它们一对儿夫妻在我犬舍，然后这个吃这个狗狗剩下的这种残渣，然后在那里筑巢，有个窝。然后我发现这个喜鹊也挺幸福的，我从来没有赶过它们走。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天宇柴舍，我是天宇。今天我们就和朋友们讨论一下柴犬这个犬种啊，到底有什么魅力，能让这个很多朋友啊都喜欢它。它这个柴犬的优缺点呢，是否适合这个城市家庭喂养，以及它的体重啊、它的身高啊，还有它的性格啊，做一些这个交流和分析。这一条呢是我的柴犬种公大熊，我犬舍的1号种公，并且这个犬舍每一年都会有它的后代啊，有很多。但是我是控制在这个精准繁殖上面，然后在母犬这个身体状况最好的情况下，才会选择和大熊搭配。然后呢，柴犬这个犬种啊，到底适不适合家庭喂养？就是说，家里的小孩子也好，有老人也好，适不适合柴犬去陪伴呢？这个现在养柴犬的家庭啊，非常的多。并且它的这个外表啊，就给人一种很新颖，就是很新鲜的感觉。我们见惯了这个市面上很多品种的狗狗啊，这个柴犬这个犬种呢，我们乍一看就觉得它这个很吉祥，很好看。你看它这个赤色的毛在它的这个背上就显得很这个亮丽，并且它一吐舌头就感觉让人很开心的那么一种感觉，就跟个橘子的颜色差不多。就是说这个柴犬它不会像某些这个犬种一样特别喜欢叫，它呢相反，它会这个趴在某一个角落里面啊，可能会喜欢睡觉啊，喜欢独处啊，和猫一样的性格。你看现在这个大熊跟这个赤玉丸啊就在外面活动，你看关在笼子里面的黑茶可心跟小丸子也好，花枝也好，依依也好，它们在这个笼子里面可能保持一种这个静态观看的一种状态，它不会这个乱叫，是不是？不会乱叫，不会闹腾。他们的脾气这个性格呢，来陪伴小孩子是完全可以的，这个是完全可以的，大家不用担心说是柴犬这个脾气会很坏呀，会这个咬人啊，这个是很大几率、很大概率不会存在的一种问题。包括他们很多的这个家长啊，选择买一只小柴啊，就是2个3个月的时候接回家，和这个小孩子一起成长，这其实也是一种非常好的事情。能陪伴小朋友的爱心呀，是吧？小朋友在小的时候喜欢玩玩具，但是呢，这个很多玩具它是没有感情的。但是狗狗呢，它是一种有感情的动物，我们可以也把它作为一种这个孩子，这是吧？陪伴的一种朋友，一种玩具去对待，让小孩子有很多的乐趣。当然，这个在这个成长过程中，狗狗的驱虫啊、疫苗啊，这个东西是必须要这个掌握的，必须要把它做好的。还有说，我这个柴犬这个性格好不好？我们出去遛，它长得这么像狐狸，会不会咬人？这个是完全不用担心的问题。你看我犬舍的所有柴犬啊，不管是这个朋友来玩，还是这个小孩子来玩，你只要随便摸它，它根本就不会嫌弃，它根本就不会说是这个咬人或者凶人之类的问题。大家看我的柴犬种公大熊，还有它的这个第 N 个媳妇儿赤玉。赤玉前一段时间刚刚发情过了，然后没有给它配，因为是第一次生狗狗，没有给它配啊。然后这个赤玉，大家看，这就是我上个视频中说到我的杀手锏，它的体色大家看，和柴犬大熊这个体色完全是属于一个色号的，非常赤，并且身上呢没有太多的这个杂质。所有的这种柴犬这个体系当中啊，体色当中能找到一种这个体色很深，并且这个是母犬的这种柴犬非常的少，不好找啊，根本不好碰。所以说这个很幸运啊，我能拥有一只赤玉。赤玉是我从小养起来的啊，它的毛量啊很大，这个不管是它的尾巴形状，还是从它的这个面部来说的话，和大熊非常接近的。就说我打算，在这个我下半年的这个繁殖计划，它肯定下半年会发情的，会再次发情。就是说挑一只大熊和赤玉的一种孩子来当我这个犬舍继续发展，然后在很多年。之后啊，能够有一种这个血系延续下去，我会自留一只。本来这个打算留英寿丸的孩子来着，结果英寿丸它生的一只小公啊夭折了，唯一的一种小公夭折了。他们2个现在在玩耍。就是说大家这个养柴犬不需要担心它咬人，它的性格本身没有那么厉害啊。
大家所在这个任何视频当中或者任何软件当中看到的这种柴犬养人的现象，那不针对于就是说这个性格健全的狗狗哈，不管是什么犬种出现任何的性格问题咬人只是个例，但是大家不要把它拿出这个像放大镜一样看。如果柴犬它像这个是吧，它很有性格暴力的话，那么它不会成为很多家庭啊这个是吧喜欢的一种狗狗。现在喜欢柴犬的大部分都是年轻人，因为它还有一个谐音叫柴等于财是吧？我们养一个这种狗狗说不定会是吧旺财呢，旺财嘛，也挺好的一种这个寓意。你看大家看它的体色和大熊一对比。我养的柴犬是30多只啊，因为这个很多原因不会再扩建了，就说到顶也就30多只。每一年也生个十多窝吧，也生的不多。其实一年的话，柴犬大熊的后代现在遍布这个全国各地。有很多人认为这个柴犬它掉毛，其实柴犬啊，大家可以看到它的身上的毛量是非常大的，它的真毛下面有一层这个绒毛啊，等到它夏季换毛的时候，它的绒毛就会掉起来，就会飘起来。飘起来呢之后啊，就会产生一种很浮夸的一种掉毛表现。那个时候给它梳毛，给它这个洗澡，可以在1星期内就会度过了啊。及时的给它梳，就很给它度过猪毛期了。当然，任何这个犬种啊都会有利有弊，没有说是完美的犬种，没有说是那种这个是吧能自己收拾啊，自己这个上厕所啊是吧，自己睡觉啊，自己找饭吃的那种狗狗没有。说不管这个养任何犬种啊，一定要在养之前啊，这个了解它的优点，了解它的缺点，能否适合您这个家庭饲养。当然，养狗狗如果是家里这个成员多的话，一定要全部成员都会同意的，不要是，我买了一只狗狗回去，我这个亲戚不同意啊，那个不同意啊，这样会给狗狗造成一种这个很严重的一种负担，是吧？给家庭造成负担，给狗狗也会负担，它心里会感觉到你喜不喜欢它，要不要它的。主人一个眼神啊，甚至有一些这个行为都会让狗狗这个表现出来很冷漠，就是它心里也会很受伤的。因为情感动物，大家记住啊，情感动物它会能产生情感共鸣的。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柴犬的体重哈，它到底多胖多瘦才算正常？你像我犬舍的柴犬，有的柴犬这个轻的话在13斤、14斤，大熊是16斤，赤羽也应该在15斤左右吧，它很轻的，特别轻的一种柴犬。所以说大家看它的毛特别厚啊，但是给它洗澡的话，它的毛一湿，然后你看我一个手提起来很轻松，一湿的话它会显得很小。其实这个大一点点的泰迪啊，大家知道泰迪犬啊，其实跟柴犬的体重差不多，只是柴犬的毛厚，显得它大一点点而已。只要这个柴犬的这个体重啊，能够这个在个体上面表现出来这个不偏瘦、不偏重的状态，它就是正常的。你像大一点的柴犬可能会长到30多斤，是吧？胖的话30多斤，那个就是太过于肥胖了，其实也不好。大熊这种体况是非常正常的，你看它的毛很亮的，不瘦，但是呢，它跑起来很轻盈。这是我调理的大熊是状态最好的一年，因为大熊刚刚2岁的时候太过于肥胖了，那个时候它可能找媳妇儿都比较费劲，所以说一直在控制它的饮食。这个饮食通过搭配，慢慢的给它把体重减下来。10多斤的一只柴犬。养在家里，其实这个不占用空间啊，不占用空间。笼子的话，给它选择1.1米长的或者小一点的96号的话，不需要长期关在里面，只需要这个是吧？有一些特殊原因啊，或者家里来人他不听话的时候，给它关在里面，当做一个这个工具用。狗狗其实这个太长时间的待在一个密封的环境里，它会产生一些急躁的表现啊。上个视频里我们说到，我把狗狗放在一个很小的笼子里。我家的狗狗太憋屈，来给大家看一下啊。每一个柴犬的室外笼啊，就是说它在室外的笼子是2米乘2米的，大家可以看啊，2米乘2米的。这个笼子里面养德国牧羊犬、养马犬都不成问题，养100斤、70-80斤的狗都不成问题，何况养了一只10多斤的狗狗呢？它在这里面活动自如，能跑能跳啊。我刚开始建犬舍的时候啊，我就这么打算的，说这个狗狗待在这个特别小的笼子里会很不舒服，所以说给每一只狗狗给它建了一个2米乘2米的笼子，看着大，看着这个舒服，当然狗狗活动也舒服。我现在犬舍一个状况，并且是否
这个家庭啊，这个养柴犬的这个一种情况哈。它很漂亮的，大家可以看柴犬很漂亮的。在阳光这个照射下，柴犬这种赤红色的毛显得这个很美啊，很美，很吉祥的一种意思。好，今天我们的视频就到这里啊，然后谢谢大家的观看，大家再见。大熊，来，行，吃鱼。